教育部体育署周五举行103年度学校体育运动志工成果交流暨授证表扬典礼，感谢长期从事志工的学生对运动体育的付出。体育署副署长彭台林也特别出席现场，鼓励学生多加从事志工活动。那其实一个社会改变从社区跟学校要连在一起，那这边很多年轻的朋友来当志工，把运动推到每个角落，他们让台湾世界更美好。其中台北市立大学北体志工家族社长黄于山代表社团领奖，对于付出获得肯定也是甚感光荣。学校很多运动专长的项目，然后我们会以各个有曲棍球然后拳击的，然后去弱势地区，然后让他们体验各个不同的运动，然后让他们培养运动的习惯。原本就是都不太会运动的学生，然后我们指导他们更融入这个运动，我看见是最开心的事情。另外，明道中学的许义安从高一就投身体育志工，担任球赛和学校运动会的记录台，对于这次获得表扬是又惊又喜，越做越有成就感，然后看到被帮忙的人就都会很开心的这样跟我们道谢之类的，就感觉很有满足感。喜爱运动和看比赛的学生不妨也尝试担任体育志工，丰富人生，增加不一样的收获和体验。未来体育新闻采访报道。